們今天在桃園國際機場，從最早的北京，再來去成都、蘆洲、宜賓，再到廈門、福州、上海，然後呢再去西安，這次呢來到了廣州。我們這是今年呢準備去的第9個大陸的城市，非常期待這趟廣州行啊！大家，我來參加一個兩岸交流場合，然後我跟你說，我看到一個人，是剛剛老大發現的。天哪，是誰？是王立本老師啊！現在立刻打電話給王立本老師。你好，來，趕快來上課啦！不要再吵了，到時候我要把它拍起來傳給他。太開心了，真的。應該是老師參加了這個，就是它是一個紀錄片，他應該是參加了一個紀錄片製作，所以然後它裡面還送了一個台灣光復80週年的 USB， 這個真的很值得。它是一個雙向的，而且它叫《富江之路》，就是它是這個紀錄片，我覺得超酷。我以為想說送個書要幹嘛，原來不是，它是一整套的，而且真的很好看。然後現在呢，我們來到了他們的城市規劃中心，这個建築物非常浩大，很壯觀。但是這幾天廣州都下雨啊，哇！我們首先前方看到的便是世界的廣州，治河者不以山海為遠。廣州地處中國大陸南部，瀕臨南海，貫通着太平洋和印度洋。自古以來，廣州也始終以開放包容的姿態，保持着與世界各地的密切交流。進入新時代，習近平總書記提出攜手構建人類命運共同體的理念，廣州也將延續千年開放基因，深度參與共建“一帶一路”。大踏步走向世界，鏈接世界，融入世界。那在對外交往貿易方面，廣州是全國第一個舉辦進出口商品交易會的城市。自1957年春天截至到目前，會在每年的春秋兩季成功舉辦138屆廣交會，並且從未間斷。總書記也曾經向第120屆和130屆的廣交會致以賀信。而在會展業競爭力指數當中，廣州則是排在了第2名。而白雲機場鋁盆土料則是突破了7600個人次，居國內單體機場的第2名。到了明代，則經過這3城合一，城址逐漸向北拓展到了越秀山上的鎮海樓。那這裡呢，則是我們此次廣州15運會火炬傳遞廣州站的起點。那同時，城南還在宋代燕赤城的基礎之上，加建了一個外城。它這個燕赤城延伸，是不是因為它逐漸淤積了，所以它就往這個灘塗就一直要往南淤積嘛？對。哦，難怪這個城越來越大。所以珠江本身它的江的幅度也在縮小。對，慢慢的減少。因為我看這個前面像大海一樣，到這邊已經開始有南岸出現。是，所以說以前我們人们將其稱之為小海。哦，其實它就跟現在整個珠江的脈絡是一樣，它慢慢淤積。就是慢慢的變窄。那我們可以看向清朝時期的廣州城，我們的城址則是進一步向南拓展。城南東西兩側延伸到了江邊，形似雞的翅膀，故在當時也被俗稱為雞翼城，並且城外東西兩郊迅速發展，形成了東西兩關。至此呢，廣州城的格局已經既得穩定形成。我們也能夠發現，其實從秦漢到明清，它的中心城址都是圍繞這個地方千年不變的。然後下方這些模型，則是剛才所介紹到的朝代它的標誌建築。我們前方看到的便是鎮海樓的模型。相傳呢，明朝的鐵觀道人說，我們廣東的海面上是籠罩着一股王氣，於是朱元璋聽後便下詔在越秀山上興建了它。因為它一共有5層，所以在當時也被稱為5層樓和望海樓，是清朝時期我們廣州的制高點，現在就是廣州博物館。哦，重修的。是的，我們現在前方看到的這個大模型，則為大家很好的展現了我們廣州的古代中軸線千年古道。那這條軸線還一直向南延伸到了珠江北岸的天字碼頭。那古代的所有北方官員來廣州任職的時候，都需要從水路登陸上我們的廣州，然後在我們的珠江岸邊則有一個接官亭，他們會在這裡登陸上岸，並且在城外過夜更衣，第2天才沿着這條永興路來到布政使司。那其實這條古道就是現在廣州非常著名的北京路，上面有很多歷史文化遺跡。1987年，內地的第1座城市高架橋——人民路高架橋建成。這張照片呢，我們看到的則是我們高架橋建成當時有將近15萬市民湧上橋慶祝的畫面。2016年，琶洲互聯網創新集聚區被審議通過，像騰訊、阿里巴巴、唯品會、小米等互聯網企業紛紛進駐。
並且在23-24年，它還連續2年入選福布斯中国 CBD 競爭榜單的前10名。我們在這裡呢看到的就是廣州港和廣州府城畫的一個動態場券展廳。这整個場券呢，主要通過春雨、端午賽、龍舟、放煙花以及放河燈來體現我們廣州的1年4季。同時，在我們反映1年4季的基礎之上，我們還選取了絲綢、陶瓷、茶葉這3個最具代表性的清代貿易元素，沉浸式的創作了3個場景。1982年，廣州入選全國首批歷史文化名城。40多年來，廣州歷史文化名城和國家歷史文化名城制度建設是共同成長。那同時，2018年，習近平總書記視察廣州時強調，城市規劃和建設要高度重視歷史文化保護，不急功近利，不大拆大建，要突出地方特色，要用繡花功夫讓城市留下記憶，讓人們记住鄉愁。在這裡我們看到的是愛群大廈的模型。愛群大廈呢，其實當時它也是在國內非常有名的，是它的一個旋轉餐廳。然后呢，它的其實建築特別像船頭，我們可以發現。然後這裡同時它也有2個我們可以看到非常珍貴的歷史照片，像這個照片我們看到是當時由關山月、杨太郎、杨秋人等31位畫家10米寬、30米高的毛主席巨幅畫像《中國人民站起來了》就是懸掛在我們的愛群大廈之上。廣州呢非常重視歷史文化名村保護，我們構建有完善的名城保護體系。那在前方主要通過了26片歷史文化街區的風貌來展示我們一個名城保護體系。但我覺得剛才這個很厲害，它等於是把很長很長的舊街區做一個整建，然後我就真的把它整建起來，就很有我們上次去上海，說那不是有個小姐姐聚集地嗎？超誇張的，那天很冷，那時候一堆小姐姐從早到晚，我們進去看那個四行倉庫紀念館，那走出來還是一堆小姐姐在那邊拍照。然後說是打卡盛典，像這個就整建得很好。廣州是中國非常非常重視商業跟整個歷史，它這個重奪性很明確的一個城市。因為它自古以來雖然從一開始是行政的統合中心，主要是在我們說古代越王的時候，就是秦末天下大亂嘛。那趙佗呢，他佔領了整個兩廣地區之後，他建立了這個南越國，一直延續到了漢武帝的時候，才被漢武帝滅國了。這個趙佗有名是因為他上100歲，他破100歲的一個君王。然後當時我們可以說，就在那個時候，其實已經有很多的這種商賈在經過了，包括從這個珠江流域哦，尤其是西江然後像它的上游是哪裡？上海就是很有名的夜郎國那就是有這些貿易。然後還有很多我們可以找到，比如說從印度來的、從東南亞來的各種的商品貨運，當然還有從中原來的，所以它本來就是一個相當有商業氣息的城市。然後他因為一直長期遠離了中原地帶，大家就想到了漢武帝時期，他才正式併入中國。雖然他前代有短暫的被統治過，所以他這個發展，而且很有意思的是，他的廣州城從古越王到今天，依然都是在廣州的這個城市的地方。比如說我們剛才看到下面那邊，它的那個越秀區就是它最古老的一個城市。所以從剛才在一路上來，然後經過我們這個解說員小姐姐介紹之後，其實感受是有明顯提升，然後最後他那個放的音樂是 Beyond 的歌，所以真的很有感覺。好，那最後我們這裡可以說一句 I love 廣州。現在我們所在的位置是我們的洛克平台，也就是進站口2。廣州白雲站呢是一個4角進站腰部洛克的設計，我們在整個車站4角處都設置了進站通道。進站廣廳配備了相應的進站檢票通道和售票處，不會出現擁堵的情況。現在我們便到了我們的候車大廳。一進入到候車大廳呢，首先大家可以看到，在我們頭頂上方這個橙白相間的類花瓣造型，它們不僅與廣州市市花木棉花遙相呼應，同時可以看到它們形似復興號高鐵列車，整齊劃一，蓄勢待發。在大陸呢，有一個東西是很重要，就是對軍人的尊敬的精神，這在我們台灣是很少的。我記得我當兵的時候呢，穿軍服呢，出營區，這個長官就叫你趕快把軍服收起來，免得你惹事哦。可是大家看這邊，軍人候車區，台灣是這個軍人現在已經是沒什麼待遇。我記得我小時候的時候，約莫
不到3啊，大概快30年前的時候，其實軍人是有他的这個票券是比較便宜的，而且大家看到軍人其實會尊敬，因為那時候當兵是很苦。可是我當兵的時候，其實沒什麼軍人的特別的一個優待。可是你看，在大陸對這個軍人的尊敬真的是很了不起。所以目前它這個等於是高鐵跟地鐵共構。我們是高鐵樸素城際，包括周邊的公共交通一個一體化換乘的綜合樞紐。站台層規模宏大，包括有11台24線，其中樸素場5台11線，高速場5台11線，廣清城際場1台2線。東西廣場以及我們可以看到的這4棟高樓啊，我們稱之為4大金剛，都是我們城市一體化的配套設備。它這些物業是作為辦公樓嗎？對，都是用作於辦公啊、酒店、商業寫字樓等等。它也是拿出來給大家。对，它是对外的，也是对外招租的。没错。这很酷耶，因为它下面就是鐵路，就是一個高架層。哇，這充分利用樓地板面積。沒錯，沒錯。這沒有這個模型，還真不知道這麼宏大。是它的整個綜合體的面積約150萬平方米。就是50萬平，50萬平啊！各位，天哪！安護好孩子的行品，特別提醒：左右兩側廊煞下方存在夾縫，避免踩踏和貼界，防止夾傷。整個光谷的設計呢，是仿照廣州的騎樓街風格，整體對稱。在天氣好的時候呢，我們可以看到頭頂上方這個遮陽百葉啊，它通過不同角度的這麼一個設計，可以將室外的流動光線引入到車站內。然後值得一提的呢，是咱們這個動靜態相結合的顯示屏，上面灰黑色的部分是靜態顯示屏，下方藍綠色的部分是動態顯示屏，也是我們白雲站首創的這麼一個設施設備。我們現在就可以看到的是我們的一個一體化的換乘通廊，整體長是29米，寬4.5米。之所以這樣設計呢，一方面是方便旅客換乘，同時也可以進行更好的應急處理，比如突發大客流或者是臨時變更古道等等情況。各位朋友們可以從這裡看到咱們的一個站台面啊。那我覺得整體來講，就是他們盡量的把這種現代化的元素跟古代元素進行一定程度的調配跟融合，很強調這個廣州這個城市的它的一個歷史跟它的城市之美啊。因為廣州其實是一個外國人非常非常多、老東西很多的地方。可是你進來到城市的時候，你會覺得，哎，這個城市好像很巨大，但是它有一種在往前脈動的呼吸的感覺，在這個地方就感受得到。哦，剛才學到一個冷知識，大陸的這個樸素普通的鐵路，就我們一般的這種台鐵，他們都是晚上發車，早上抵達。那我剛才問說，哎，奇怪，怎麼上8點的時候有一大堆的列車統一要出發啊？原因是因為呢，它讓你晚上坐，然後隔天早上抵達目的地。我們現在來到珠江的英博國際啤酒博物館，那我們就進去看一看吧。皇冠啤酒就是 HB 啤酒，到現在還有這個品牌的。那這邊展示呢是我們的啤酒傳統的一個釀酒的一個方式。像這個是塔式發，就地板式發芽，它佔用的空間比較大。那這個是敞開式的發酵池。漢森實驗室它最偉大之處呢，就在顯微鏡下發現了啤酒釀造的好酵母和壞酵母。它把好酵母提取出來，然後在我們看一下敞開式的發酵池。如果你落進了壞酵母，那你前期做的所有的工作都失敗了，也就是說整一鍋的啤酒都失敗的。那這個漢森實驗室，我們把酵母提取出來之後，可以保證到我們每一批次生產到的啤酒都是成功的。哎，我看到一個老熟人，容閎。容閎呢是中國第一個近代留學生，然後因為他第一個留學生，他很多事情都跟他有關係，因為他有什麼正當的職業，他其實他幹了很多事，但是就是他最重要的就是把很多西方的東西引過來。你看，那個中國留學生之父容閎，他專做留學事業，但是他做很多很多的科技相關。這個很像便便。不，它應該是酵母，它出芽生殖。姚明的，為什麼有？他們贊助過姚明就對了。我操！哎，可以哦，好，我來一下啊。什麼意思？膝蓋軟。這個是珠江，對，珠江，對面的話就是珠江新城嘛，就是廣州的 CBD 嘛。然後我們這個地方就是，
叫琶洲互聯網集聚區，然後呢，現在是叫人工智能與數字經濟示範區，對，然後將對面的話就是金融城，對，所以這個就稱的是金三角，所以那邊是金融城，然後這邊是 CBD， CBD， 然後我們這邊就是互聯網集聚區，還有那個人工智能的一個示範區，將對面的話就是廣州豪宅區嘛，高的時候賣到30多萬了嘛，最高的時候賣到30多萬，對，那個已經賣到30多萬了，哇，这相當於這邊均價的話，基本上都已經在10幾萬以上了。那據說呢，這裡是看這個廣州塔最漂亮的地方。其實廣州塔就是我們後面。今天稍早的時候，我們在前面的餐廳吃飯了。它原本是啤酒廠，然後改建成意式的浪漫餐廳，蠻有風情的。我們呢過來這邊是為了要做一個 city walk， 然後說是要走這個海心橋，走過去之後再回望廣州塔，效果非常的炸。哇塞，這個就是珠江了，它流动蠻快，很快。珠江的徑流量非常的高哦。全中國徑流量最高的河是哪一條？大家知道嗎？給你猜。長江。哎，對，是長江哦。第二大是哪裡？珠江。哎，沒錯。大家好，歷史的弟兄，我們今天來到廣州城的新中軸線哦。那舊的中軸線呢，其實是以前歷代下來的古城它所建設這個中軸線。但是因為隨着廣州城大規模的一個不斷的擴展呢，尤其呢擴展到珠江的另外一側之後，那新中軸線的建設就有必要。所以近年來廣州蓋了很多新的一些高的標的式的建築物，比如說往那邊看的是我們的廣州塔，然後呢再往那邊去的話呢，那個被隱沒在雲帶中間的，那是另外一個高層建築，然後把它拉起來之後變中軸線，然後中間這裡就是所謂的花城廣場，那它就把它給整個串起來。它這個中軸線不一定是一條道路或什麼，但是它在視覺上面它會很開闊，然後形成點對點連線，然後大家會發現兩邊像是大門一樣，所以這個開闊感非常的好哦，會讓人家覺得很舒服哦。每到一個城市，然後都會有的粉絲來前一天吃點小吃啊，聊聊天啊，直播精神就是觀眾先入場。對，這叫什麼？兩池甘露。哦，這個奶糊，這個叫什麼？鳳凰什麼的？奶糊。是生蛋黃，超愛生蛋黃。好吃的不要。弟兄，我們今天呢來到了一個我們之前有在我們司徒思明系列講過的地點，就是呢廣東省知育局。大家有沒有想到一個故人啊？就是很有名的陳炯明啊。陳炯明呢，當然在台灣的搜尋裡面都會加叛變2個字哦，但是他當時其實是廣東省知育局的這個副議長，然後後來也是作為一個代表啊，就是派到了中央去哦。所以在這個時期呢，在革命剛開始階段或者是清末階段，其實它是屬於一個革命黨，但它本身呢又是立憲派，所以呢相當有意思。那今天呢，我們來到了這個會址啊，那現在已經變成了廣東革命歷史博物館了。那我們今天呢，這個非常漂亮的講解員小姐姐呢，我們來介紹一下。Hello， 大家好，我是廣東革命歷史博物館的講解員，我叫劉文君，也非常高興能夠在線上跟大家見面。是，那我們今天呢就一起進去探秘一下，到底在這裡呢現在有什麼樣的革命史跡哦。那也給大家介紹一下我們這個建築。我們這個建築呢，它是建立於1909年的9月份，當時建立的時候，清政府是還沒有這個滅亡的。對。所以它當時建造2年之後呢，其實也正是在這個地方去宣布廣州脫離清政府，建立廣東軍政府的，就是廣州光復是當時儀式是在這裡進行的。對。那麼所以當時清廷的在廣州的終結就是由這邊來宣告的，對。嗯，對，是的。所以這也代表了當時這一種人民的力量引起來，因為這一些所謂的知育局的議員是選出來的。嗯。雖然他的選舉是有限選舉。對。那我們這個展覽呢，它是一共分為了6個部分。然後第一部分呢是百年巨變，因為我們整個展覽呢就是從1840年鴉片戰爭到1949年廣州解放，所以呢在1839年，當時由於鴉片煙毒的泛濫，道光皇帝他就派林則徐作為欽差大臣，那前往廣東查禁鴉片。當時去到了東莞虎門以及廣州的鎮海門，展開了硝煙活動。虎門硝煙，對，日維新的一個失敗呢，其實就表明了當時這群人想要改良和變法的道路其實是走不通的。這時候呢，孫中山先生就率先舉起了
這個近代民主革命的一個旗幟。它是在廣州發動過3次反清武裝起義的。其中像第一次1895年10月的乙未廣州起義。還有1910年2月的庚戌新軍起義，以及最後一次也是剛才提到的1911年4月的黃花崗起義，是72烈士墓。這3個起義，我們之前在絲路絲彌系列都有講。那黃花崗起義呢，其實它也是揭開了辛亥革命的一個序幕。那到了1911年10月10日呢，武昌起義就爆發了。在11月9日這一天，當時廣州的各界代表就聚集到了廣東咨議局，也就是我們這棟建築。可以看到這張老照片，這張我用過，是吧？鐵血18星旗。所以呢，像我們這個建築，它和孙中山是密切關聯的。这2張老照片都是在這裡拍攝的。上面這一張它很就是在這裡拍的。對，很常見的一張戎裝。下面這一張呢，是1921年，當時孫中山是在中華民國非常會議上被選舉為非常大總統，他的宣誓就職儀式也是在這裡進行的，所以他2次宣誓就職都是在這個地方進行的。是，哇，就是開啟了這個南北對抗的這個歷史。對，因為當時的背景是因為有部分的議員對北洋政府實在是太不滿了。然後呢，就南下來支持孫中山的革命事業，所以為什麼叫以前小時候就不懂叫什麼？為什麼說叫非常大總統？比人家還大嗎？你非常大嗎？後來知道是非正常時期的大總統，因為當時的國會這個殘缺的狀況，所以叫非常會議，所以選出來的總統叫非常大總統。所以孫中山其實當大總統當了這個至少2次吧，然後1次是做這個大元帥嘛，當然這個非常大總統後來當然不是很順心啊，這個被這個陸榮廷等舊貴系給牽制的啊，所以後來也是一個故人，就是被推出來奪了孫中山的權，就是陳春軒。我們那時候講那個這個慈禧太后他們西狩西安，我們也去了西安對吧？所以大家就串起來了。當時是陳春軒修了這個華清池去迎接了這個慈禧太後，然後這個陳春軒呢，後來到了民國時期呢。這個他就成為這個算是舊官僚的一個領袖吧，對，因為他算是因為他當過很大的官嘛，他當過這個算是督府嘛，一級大员，所以他長期就在兩廣這邊活動。哎呀，哇，對，就是那個穹頂，我們剛看那個老照片，它不就是有個圓形的穹頂嘛？所以這個鐵是後來加上去，對不對？這個橫架是原來的。哦，這原來他是這樣修。這個頂是在大概1995年前後，把原来的是鐵皮，就用鐵皮蓋在這個鋼橫架上面。後来我们用的这个碳纤维的这个把它做了一个模，这个横架这些柱子都是原来的。这太美了。这个116年，你看我们今天。当年陈炯明先生他們就是在這裡開會。當年中山先生。然後專線也在這邊開會的。大元帥，1921年當選非常大總統。這個為什麼我很有感覺？是因為我們當年我們那時候在做那個，這個回音真的很棒。是啊。就是我們那時候在做這個廣東省諮議局的這個，因為最早講那個立憲派跟革命派之爭嘛，有一個論戰。當時講這個立憲派的時候，我們就講到的各省的省諮議局的成立，是由各省的鄉紳去捐資建造的。這本身也很荒謬，因為清廷政府就兩手一拍啊，我沒錢了，他就一道命令下來說我要成立諮議局，然後各省諮議局的修建的狀況就落差非常大。像廣東是副省，很有錢，所以呢，當時廣東的鄉紳呢很重視這件事情，而且大家也知道，廣東人就是自古以來天高皇帝遠啊，不一定說是反賊，但肯定跟中央就是距離很遠，他們很有自己的見地，所以尤其廣東的這一些士紳，他們開化得很早，就是他們接觸到西方或者是近代思想思潮很早，所以當成立這個諮議局的等於說這個聖旨下來的時候，那全國就開始動起來了嘛。那廣東諮議局就修得特別的好。毛澤東也曾經在這裡辦公過。是。因為他當時是國民黨中央宣傳部的代理部長。代理部長，對。所以這個有人就有討論一個事情，就是說，到底毛澤東認不認識孫中山？肯定認識，但是可能不知道很熟，因為那時候已經是孫先生很晚年，但毛澤東那時候還年輕啊。對。認識。對，就可能沒有那麼熟了。是11月11日解放軍入城儀式的場景，你看後面愛群大廈。有，那個愛群大廈跟上海有一棟大樓很像。武康大樓。對，你怎麼知道？
因為我去過2次，然後每次那全是人在那拍照。对，那下面網紅擠不了，在排隊打卡。對，我去過。這2方炮也參加過此次的入城式，都是原件。哇！像這一方叫4·1式山炮，它就是從東北抗日武裝在日軍手中繳獲的，後來是從東北一路打戰役打到了華南的。哇塞！他參加平津戰役、渡江戰役，還有解放華南的戰爭，所以它是國家2級文物。平津戰役都打過。對。哦，這邊有個榴蓮，對，可以榴蓮。那這可以拿嗎？可以呀，然後這裡也可以寫，這裡也可以寫。整個這個館呢，它就是一個原始的古蹟，100多年了，那它就在這邊屹立不搖啊。而且這是很少數在清末當時，主要就是整個清末的思潮，這革命思潮當中呢，所遺留下一個完整建築，因為很多建築物其實是到民國之後才建立的，而這個是少數在清末就已經這個確立，然後建立，而且它整個的設計過了這100多年，然後我們剛才去體會了這個大堂，哇，這可以理解為什麼要把大堂蓋這樣，就是有那個回音，開會的時候很方便啊。所以我們今天呢，很謝謝我們這個導覽小姐姐，很精彩的介紹。對，沒事沒事。那也希望大家呢有機會能夠來到我們廣東革命歷史博物館，來我們親身來體驗一下，來感受一下，會有不一樣的一個感覺，來這裡去感受一下歷史的一個回音。小鵬汽車不僅要做今天的引領者，也要做未來出行的探索者。這一時代趨勢深深地影響着我們的企業創始人何小鵬先生。1997年，他在華南理工大學讀書期間，首次接觸互聯網，並與同學一起為宿舍鋪設網絡。當時的他打開了一個更廣闊的世界，並對科技發展充滿信心。那這裡展示的呢，也是大師兄當時在學校所用到的同型號電腦。2014年的時候，中國新能源汽車的市場滲透率只占到不到4%， 2024年已經超過了50%。那電車正式超過油車，成為了主流。而小鵬汽車一路與時代同行，目前已經發展成為一家中國領先的電動智能汽車企業。2024年，小鵬用 AI 開啟全新10年，圖靈 AI 芯片量產上車，小鵬世界基座大模型逐漸顯化出智能成果。至此，電動和 AI 成為了小鵬汽車向下扎根、向上生長的樹幹。可以去看一下這個車它的一個側身和外觀，可以看到它這個是一個 A 級車型，它的車長是4.73米，但是它是會有一個很大的後備箱，這是我們的 Mona， 這也是非常實用的一個功能，因為很多我們現在在國內啊，特別是在2、3線城市，非常多的學生在第一次看到這個車的時候，他就會買這個車，是因為外觀非常符合人的那個審美。然後第二個呢，我們後備箱空間很好用，如果是有養寵物的人，他很喜歡把寵物放在這裡，因為這是一個小車型，而不是一個大車型。你會看到就是說，在我們正前方這個呢，是我們的新一代的 P7，這是我們的新的轎跑。它的轎跑，你會看到它的外觀設計裡面，很多時候在某個車出來，你會聽到好像誰的車，但是這一個很少見，對不對？從裡到外，設計師、工程師都是我們自己的員工。然後從側面去看，它是一個很有未來科技感的一個車型，而且它是一個發光屏幕，我幫你擋住了。它並不是一個真正的凸出來的一個 logo。這一款車裡面呢，我們是會有我們的圖靈芯片，圖靈芯片是我們自己去研發的芯片，它可以在算力算法上面支持 L3和 L4，然後我們的充電速度是1分鐘45公里，或者是這
一款的1分鐘可以衝53公里，我大概衝到80%是11、12分鐘的樣子。然後我們這一款車，我們在 CLTC 就是國標裡面呢，是可以跑到820公里，實際上可能650。然後你看到它就包括那隱藏式門把手，觸碰它就可以彈出，而且有時候我們關門的時候，它大概2分鐘它會自己收。你好，小 P。副駕請講。而且你看到它的那個屏幕，它是會轉動的一個屏幕，會更流暢。而且這個它用的是跑車的座椅，跑車的方向盤。然後你看到它這個的後備箱也是非常大，這個是電動尾翼，這個也是因為它用一體式離壓縮，所以它有這麼大的一個後備箱。這一款就是我們的一個全新增程式的一個 S9，是一個超級增程，它的综合里程是到了1602公里。其中我們純電的部分是有452公里的，63度電池，充電速度是10分鐘充313。其他品牌的那個增程式，它電池要更大，充電速度也要更快。這是我們的魔变空間，第3排空間呢，我们可以通過這裡的純電動按鈕，比如說我現在先打開它，我就扣這邊上面那個。這款車車長是5.3米，但是它的轉彎半徑只要5.4米，這是它的後輪轉向標配。然後第2個就是它的空氣懸掛，空氣懸掛就像那個越野車一樣，如果像我們 BBA。一般是比較好的中高的 BBA 的車型，它可能才會標配那個空氣懸掛。你好，小 P。2排請說。我要座椅躺平。2排座椅正在進入零重力模式。哦，是零重力模式，不是无重力模式。你以為太空？对。小 P， 關閉冰箱門。冰箱門關閉了。小 P。2排乘客請說。座椅躺平。也可以。2排座椅正在進入零重力模式。哦，它的躺平就是預設就是零重力模式。打開天窗。天窗打開了。小 P， 主駕座椅往前一點。座椅往前調了。我覺得它最神奇的是它可以控制主駕、副駕。我們現在到了呢老廣州最喜歡的北京路，現在這邊也是很多年輕人聚的地方。然後大家可以看到，我們現在就有2位老鐵啊。來現場，我們還有第3個老鐵要請我們吃飯，那我們等一下一起去吃這個道地的粵菜。对，爽口。然後再来這個，你是不是把檸檬茶放下來？對，把檸檬茶放下來。你要掰一點這個。我點這個是那個甜品酒釀的。這好喝。想辦法把這個香香的。我把這個夾出來給你。我是屬於那種無飯不行的。這個叫什麼？拿豬油渣。那個是菜心。這很厲害，用豬油炸。對。這豬油超香的。哎，李易修的廣東話怎麼講？歷史歌李易修。你嘅修。歷史歌。哦，歷史歌。史歌。對觀眾自我介紹。你好，我係歷史歌李易修。李易修。我係歷史歌。李易修，廣東話少少。好，大家好，我是歷史修。我們今天終於，這是一個很臨時的行程，但是我們成功加入，就是我們呢要到這個珠江來坐遊船。謝謝。哇，這船那麼大！大家好呢，我們現在已經上到遊船的3樓啦。然後呢，我們要謝謝我們的叮叮大大的招待。我們在上海有黑哥，我們在廣州有叮叮。我們後面呢是國立中山是中山大學哦，國立中山大學。這個國立中山大學呢，跟台灣的國立中山大學是同一間學校。當年是孫中山創立的廣州大學，但它這個學校其實很複雜，因為廣州大學它有很多的來源，它其實併了很多的學校整併過。因為什麼？廣州政法大學，它當時是有很多的一種組合，所以啊，這個孫中山最重要的創立2間大學嘛，一個就是把廣州大學，國立廣州大學，另外一個是這個黃埔軍校，就是後來今天在台灣的陸軍官校。
就在今天鳳山，我高雄老家，所以大家知道啊，這個兩岸共享一個孫中山，為什麼民進黨那麼討厭孫中山？這就是答案的哦。北京路24號，北京路是廣州呢最主要的幹道，然後是老廣州，就是我們在越秀區，因為在越秀山腳下，然後這個是南關電影院。是。其實這個南關就是指廣州的南門，其實南門以外就是天字碼頭，所以呢它就叫南關，而且這個是廣州最早的電影院之一。珠江的話，當時廣州城是在珠江的北岸，它的珠江一直淤積，對，所以廣州越蓋越大。是。然後呢，曾經一度還蓋了這個燕子城，就是我的城牆圍起來之後，兩邊再擋住，然後就是擋住那個碼頭的地方。是。然後碼頭之後發現呢又淤積，所以燕子城再關起來，再往下再蓋燕子城。因為其實廣州的江在清朝末年的時候，其實有1公里寬，對，但是現在只有幾百米，對，都是淤積導致。沒錯。尊敬的各位來賓，歡迎參觀廣州市黃花崗公園，我是公園講解員，很榮幸為您做講解服務。黃花崗公園又稱黃花崗72烈士墓園，是為了紀念在1911年廣州3·29起義中犧牲的烈士而建造的紀念性墓園。距今已有114年的歷史。墓園佔地面積13萬平方米，獲評全國重點文物保護單位、國家級烈士紀念設施、全國愛國主義教育示範基地、海峽兩岸交流基地等9個國家級榮譽稱號。2023年入選廣州市第一批歷史名園，曾2度入選羊城8景之一。現在我們所處的位置呢，就是公園的正門。展現在我們面前的是一座莊嚴雄偉的3間4柱大牌坊，這是由我國近代著名設計師楊希宗先生設計，於1935年建成。借鑑了埃及金字塔和方尖碑的經驗，採用中國傳統造型簡化設計，使得整座牌坊莊嚴簡樸、氣宇軒昂，營造出矚目到入口、莊嚴肅穆、宏偉的氛圍。我們往上眺望，可以發現，在牌坊的正上方，鎏金鐫刻着孫中山先生手書的“浩氣長存”4個大字。這個是老謝，哎，對，這個住在廣州的台灣人。你現在還會回台灣做節目嗎？很久沒有了，對。哦，但現在會回台灣啊，但不是因為做節目了。這邊以前叫紅花崗，就是因為葬的這些革命先烈之後才改名叫黃花崗。對。而且這個有個小知識，就是這邊最多的是哪裡人，你知道嗎？花都人。請全體人員肅禮，向72烈士默哀。默哀畢，請全體人員向72烈士行3鞠躬禮。1鞠躬，再鞠躬，3鞠躬，禮畢。我們可以去看一下，上面有72位烈士的姓名以及他們的籍貫。方生洞呢，它跟我們公園的一個建設也有一個淵源，就是當時潘達威先生他將72具烈士遺骨收葬在這裡的時候呢，只立了一個小墓碑。到1918年，方生洞的哥哥，也就是滇軍師長方聲濤，募款營建了方形墓冢，並豎了一塊墓碑，上書72烈士之墓。這裡面好幾個，我們之前都有在我們的司徒思明系列都有跟大家介紹過，方生洞。然後林家嘛，林家犧牲蠻慘烈的，就是福建人多，然後還有廣東人多。下面看那個花線就是現在的花都啊。這邊好像沒有全部，對不對？對，是，我們可以看一下我們的後方，那裡也有碑，上面是林覺民是在這一邊，就在第1行的第5位。哦，我剛才沒注意到。哦，對，他閩侯人嘛。對，我才去過那個。他的故居是嗎？對，三坊七巷。對，三坊七巷，哎呀，小姐姐知道。三坊七巷，对，很不錯，那时候規劃得很好。對，這一塊呢，就是地界碑，當時是為了劃定我們墳場界限，劃定我們黃花崗72烈士的一個範圍。哦，
我們這裡可以看到軍政部長陳潛、廣東省長廖仲愷，他們是共同簽署了這個報告第11號。可以今天發展成這個樣子，真的是大家同舟共濟，然後共同努力，然後上下齊心的一個表現啊。所以我覺得大家要珍惜，不要說啊經常對立啊、去攻擊啊什麼的，沒有意義的，就自己過來看一看這邊的發展。我覺得中國大陸真的已經不是你想象那個樣子了，這是一直宣傳再宣傳了。而且我覺得老謝應該感受最深啊，因為老謝是做車品的嘛，对，汽車工業是工業里面的血液嘛，就是汽车工業是可以串联所有的上下工业。我跟你講，真的零幾年哦，你真的沒想到比亞迪會發展成這樣了。真心說，你就說想到比亞迪，你就覺得那個是。反正就不會想到他現在變成這樣子，但事實上中國人還是做到，確實是很厲害了。現在已經殺進前5大車廠了。對，包括吉利啊什麼的，哇，真的，以前我們很年輕的時候還做車評，都覺得都看不上這些車，就人家現在比你還厲害，真的。所以我覺得大家還是要多了解啦，就是這樣子啊。華語音樂的跨區域傳播這個事情上做的一些做法。那我們其實呢是從22年開始做這個事情的。當時為什麼想去做這個事情呢？也是就是不管是作為聽眾也好，或者從業人員也好，其實我們是看到華語音樂正隨着包括 TikTok 在內的一些國際社媒的發展，正加速向全球去傳播的。比如說，就大家可能都很熟悉的這個案例，就是科目3嘛。這是我們的一個酷狗這邊的一個整體的功能簡介，這些是比較特色的。它上面有我們的蝰蛇音质音效、AI 的方言歌曲，然後变樂器，然後節奏閃光，以及我們這邊還有一些多聲道一鍵強音的類型的功能。這個是介於我們手機的這種設備，它其實音量是有限制度的，但是有一些用戶他可能對於希望更大的音量我們會做到去用算法的方式幫它增強到大於原來手機的音量。方言歌曲現在有支援闽南語。這個是我們的那個手機平台上就有的，然後就是你聽歌的時候可以將它切換成那個不同的方言，就它可以用不对的，是的，這麼酷。然後這邊呢是我們整個的一個酷狗這邊的專利牆，聲學方面的專利，包含了國內、日本、韓國、歐洲、美國等各類型的一個整體專利。然後我們主要體驗一下一些 AI 多音軌啊，以及我們的一些不同的音質還有過渡這樣的一個體驗。這個是不開任何效果的，這個是。曾聽了風裏哼着多少的晚奏。用鼓聲的話能感覺更加。它是通過 AI 算法，然後滿足大家在車載或者是家庭影院的環境。畢竟現在汽車越發展，喇叭越多。然後這個是他是說就跟汽車公司合作，還是說自己都？這個是我們自己做的，然後推給各個廠商去接。也就是說，現在其實很多廠商接了我們的那個軟件以後，它其實在車裡你打開這個就可以聽到這種環繞式的效果。然後給大家聽一下那個轉場的效果，比較漸進的一個。就上升活没有停的時候，在尾聲的時候，沒有一個明顯的切割的這樣一個感覺。那其實你們的優勢就是說，第一個你們的資源上面慢慢的積攢豐富起來，所以可以創造這些趨勢。那這個創造趨勢的時候，其實你最主要要去發想怎麼創造這個趨勢是重點，對吧？其實本身也沒太多優勢，因為其實我們也是從零一點一點去搭建整個宣推的平台的。但我覺得可能所有的東西其實都是回到內容的本質，就是你到最後要出圈，要有一個好的傳播，是一定要有一個好的內容。好的內容是所有東西的源頭跟本質。然後在這一點上，我覺得可能就是我們作為一個音樂公司也好，又或者作為做內容的人也好，可能這個方面這種內容的敏感度，包括去發掘一些好的音樂、好的原創作品，我覺得可能這些是我們的一個所謂的優勢吧。在我們這一邊，就我們正前方的整個區域就是大元帥府紀念館的區域了。那我們現在所在的位置呢，實際上是大元帥府廣場。那我們在廣場的中間可以看到有一尊孫中山的戎裝銅像，這尊銅像呢是2011年為了紀念辛亥革命100周年鑄造的，它是全國首尊孫中山的戎裝銅像現在也是最大的一尊。這個戎裝服其實是他做大元帥的時候那個定妝照，是的，那個特別帥的。所以其實也稱大元帥服。那整個銅像它是面向北方的。這邊是北我們前面的就是廣州的母親河珠江，珠江以南稱河南，珠江以北我們把它稱河北。那麼銅像呢是面向北方，它也寓意着孫中山揮師北伐、統一中國的夙願。
那它因為這個灘塗它是一直淤積，所以它是一直沿着蓋下。可是大元帥府是少數就在河南的這個時期。是，您提到了一個很重要的問題，就是孫中山他選府的一個問題哈。因為理論上當時市中心應該在對面，對吧？對。其實當年孫中山他的首選之地也是在越秀，就是當年廣州的河北地區。對。但是當時河北地區呢是被滇桂系軍閥所控制。他們對孫中山護法運動建立政權的事情，實際上呢並不是真心支持的。他們是持陽奉陰違的態度，所以他們就以沒有地方為由，就婉拒了孫中山。哇，這個我還真不知道哎。所以一會兒要跟您介紹大元帥府的前身，其實是廣東市民土廠的大樓。這個市民土是水泥的意思。所以它是一座水泥廠。這個水泥廠做辦公。對。好難想象。是孫中山呢，他實際上是3次來到廣東建立革命政權。對。第一次呢是1917年到1918年，第二次是1920年到1922年，第三次是1923年到1925年，对，一共3次。其中呢，第1次和第3次政权所在地，孙中山都是在這裡設立的。第2次呢是在現在的中山紀念堂那個位置，但是呢已經不是當年的建築了。我們看到這一句名言呢，是孫中山1918年，就是第1次政權失敗之後，他所寫下的一段話。他就提到了一個是堅強，一個是勇猛。對，所以這個對他來講，他認為說，因為廣東這裡的人心比較開化，對吧？對，這是他的一個理解。是的。但我有個疑問哦，當時孫中山說要徵用，大家就給他徵用的。他是出了公函，實際上呢，在廣東還是很多人會擁護孫中山。是的。我們這裡有2張很重要的照片。但是我們現在看到門樓和之前實際上是很不一樣。首先呢，是左邊的這一張，上面掛的這個牌匾呢，廣東市民土廠。這就是當年這個水泥廠的情況。我們看到前面有一座木橋，這座木橋呢，就直接通往這個珠江邊了。所以在100多年前的時候，對，珠江其實就在那個，对，就到這兒，剛剛拍照前後就到珠江邊了。是非常的近。這一張照片呢是1923年拍的，我們可以看到上面掛的已經是大元帥府的牌子。对，但是前面呢還寫着廣東市民土廠。實際上孫中山在這開府辦公的時候，水泥廠還是在正常運營的。太有趣了吧？他這個大元帥府在那辦公，後面在弄水泥。對，就水泥廠還是在生產。好艱困。他一直到30年代那個水泥廠才不生產。是。我們可以看到門樓，就這一個門樓呢，和我們現在的門樓幾乎是一樣的。我們是按照之前的圖片來進行復原，所以在大元帥府兩邊2個這樣的圖文，能看得出是什麼嗎？中間呢是一個獸字，有5隻這個小動物。蝠，是，這是蝙蝠。對，因為這個兩廣地區對蝙蝠有這種崇拜，美好的寓意哈。對，就福來嘛。3層的大樓呢，第3層是孫中山和宋慶齡主要工作和生活的場所，2樓呢是孫中山重要追隨者的辦公室，1樓呢是一些後勤部門。我們是做了一個帥府100年復原陳列。就復原了1923年到1925年間他們在這工作和生活的場景。我們先從3樓看起吧。走。好。這一層3樓呢，就是當年孫中山、宋慶齡主要工作和生活的場所了。我們現在首先看到的這一間呢，是大元帥府的會議室。其中呢，像共產黨員陳獨秀、李大釗，包括毛澤東，他們都來過。牆上2邊掛的這2幅畫。它的作者呢是嶺南畫派的創始人之一陳樹人，他當時是孫中山的重要追隨人員。我們腳下的這些呢是當年保留下來的水泥花街磚哦。哇，這個是除了這個白色的，因為刻意做顏色區隔。對啊，水泥花街磚呢主要是它這個圖文。對，這個圖案非常特殊，中間呢是太陽啊，圓形是太陽的形象，四周的這4個像愛心一樣的東西，實際上它是一種動物的形象，蝙蝠。對，因為老廣超愛蝙蝠的。你又說對了。很多遊客完全看不出來啊，所以我說要靠這個7分的想象。因為畫蝙蝠，他們喜歡畫這個，就這樣，這個是嗎？對，這個就是2邊，對那個蝙蝠翼嘛，對，像它的那個翅膀，所以它採用蝙蝠入畫呢，是寓意着遍地是福的意思。哇！而且我覺得你們很用心，是你把地毯也用了這個。
对，因為為了保護腳下的地磚，對，因為磨損太多的話，它還是會破爛的。對，所以你把它用成這個地毯用的一樣，並且是做的圖文一樣的。對，我就覺得好用心哦。這間呢是就無線電話電報室，所以它相當於孫中山的機要室了。這一間呢是小客房，是夫婦倆接待親朋好友居住的地方。對，當時誰在這住過呢？就宋慶齡的妹妹宋美齡。是不是在這個時候認識了蔣中正？其實有這樣的一種說法，只不過呢就是沒有那個資料記載。偷偷約會啊？也許那時候就看上了。對，兩姐妹的合影就是在這一段期間拍的。因為老蔣是真的對宋美齡那個感情就是很強烈的。對對。就是孫中山跟宋慶齡之間，是宋慶齡對孫中山的那個愛慕之意是比較強烈的。孫中山這輩子女人太多了。宋慶齡是從小，包括讀書期間，他就很崇拜孫中山，就跟偶像結婚的概念。好，這一間呢就是孫中山、宋慶齡休息的地方。中間的這一位，我們復原的是宋慶齡31歲的樣子。就他跟孫文在一起的時候。是，他們是1915年結婚，到1925年孫中山去世，實際上也只有短短的10年的婚姻生涯。在這10年呢，他們有2年多的時間是在大元帥府度過的。這一張是兩夫婦結婚3周年的紀念照片，也就是1918年拍的。那一張是宋慶齡的辦公桌，之前工作的地方。這個飛機這個照片是怎麼樣？這一張照片很有故事，這個我就不賣弄了。這個我您之前有看過了是嗎？我知道這照片。哦，很感動的事情。對，就是孫中山第3次建立政權的時候，是1923年，他重回到廣州。當時呢，孫中山他很重視中國航空事業的發展，他命楊先益創辦了廣東飛機製造廠。這個地方呢，就在我們現在大元帥府斜對面的大沙頭遊船碼頭。在那一塊區域。那麼楊先益他經過幾個月的研制呢，就製造出了一架飛機。後來他請了孫中山和宋慶齡去參加飛機的試飛典禮。那夫婦倆從大元帥府呢就坐船就去了那個飛機場。那典禮結束之後啊，這飛機是有飛起來的。對，有試飛。試飛實際上也有一個故事。之前有資料記載但是後來好像又有了最新的一些。說再去就是去做了一些研究，那麼當時是說宋慶齡他坐上了飛機試飛，但是也有專家後來的最新研究就是說可能是没有坐上去，毕竟風險蠻高的。對，他是第一次做出來的這個飛機嘛，但是後來這個典禮結束之後呢，孫中山他用了宋慶齡在美國留學的英文名字 Losman 來作為這一架飛機的命名，洛士文號。所以這個洛士文呢，又是這個 Losman 的粵語音譯。哇！所以它叫洛士文號，就是這樣來的。你會講廣東話嗎？會。那怎麼？你們念給我們聽一下。如果是廣東話嗎？對，來我們觀眾講。廣東話就洛士文啊，這一間呢就是孫中山的辦公室了，辦公室剛好對面。怎麼那麼像那個李大釗？就是李大釗先生。李大釗，是嗎？對。就国共合作啊。是的，因為當時李大釗跟那個李大釗來談的啦。對，是李大釗來的。是，對，就李大釗說，看見陳獨秀一直在留在北方嘛。對，陳獨秀有下來到廣州見面。有來過，也有來過，是吧？他還來過廣東做教育呢。是，有一段時間。對。那因為孫中山其實，在同盟會時期就受盡了這個章太炎、陶成章這些人整天跟他唱反調啊。對，尤其這個陶成章的這個他就還在南洋跟他搶人這樣子，搞得很複雜。所以他當時要求所有人對領袖要效忠、要畫押，就是中華革命黨。這是一個不成功的改組，因為很多國民黨人並沒有加入。因為民國元年，當時同盟會改組國民黨，不是中國國民黨，是國民黨的就是改組國民黨的時候。大家都是同意，欣然同意加入，而且同盟會當時在清末的時候已經發展到，其實同盟會中央已經控制不住同盟會的發展，就是超級各地各種分會嘛，分會在找小會，小會裡面還有組自己次級組織，太多次级組織了，比如說最有名的就是文學社，然後這個當時這個文學社、共進會，他們都是一些次級的組織在發展，所以他改組成國民黨的時候是大家都加入，很多就併入了，然後。可是中華革命黨很多人不加入，當中有一個他最心痛，就是他的兄弟就是黃興，孫黃分裂。對，後來黃興
說大哥是大哥，好可惜，但是理念不一樣，所以他就坐飞机去了，他就去美国，去募款啦，他還是把錢汇回给孙中山，但是他說我没办法加入中华革命党。后來孫黃再見面就隔了好一段時間的時候，黃興沒多久就走了，黃興6年就走了嘛，對，黃興死得很早，對，所以這個其實對孫中山受創很深，因為連兄弟都不挺我，所以他那個感到這個他一直很痛苦，就是說為什麼我們的黨是鬆散，對，所以他看到這個共產黨這麼的有組織跟紀律，我覺得成一股神這樣。對，當然共產黨背後有共產國際，就是蘇聯的經驗的支持，強力扶持。但是畢竟這個馬列是那種紀律，馬列是政黨紀律，所以今天這個影響很深啊。到今天國民黨後來的改組成中國國民黨嘛，把中華革命黨跟國民党重新改組成中國國民党的時候，他就採馬列式的政黨的一個編組方式。那這個其實就重建了這個黨組織的一個體系。那這個就影響到包含民進黨。它也是一個馬列式的政黨，所以你看哦，禮拜3民進黨開中常會，就是台灣現在政治中樞就是禮拜3在黨部裡面，不是在這個總統府裡面，就是賴清德辦公的重點是我是黨主席，我透過這個政黨發號施令。那這個邏輯其實是從第一次國共合作之後，這個孫中山從這個共產黨學習來的經驗。然後就像比如說台灣民眾黨，他想做柔性政黨，但是為什麼做不成？到後來，他也是回到了一個剛性的政党，馬列式的政黨。那同樣的格局，就是今天包括中共的整個的政黨的格局，是一個很剛性的政党。你的黨員要服从意志。雖然到了台灣，他們鬆散多了啦，但是比起在國民黨時期這些，他還是非常的，就是還是非常的這個怎麼講，架構組織很嚴謹。是這樣子。三民主義的手定稿，孫中山就是在大元帥府工作期間完成的。對。是有一段這樣的故事，我們學的是在這邊，就這個三民主義是。1924年的1月到8月，就這一段期間呢，孫中山曾經16次去到廣東大學演講三民主義。當時的廣東大學就現在的魯迅紀念館，也就是國民黨一大會址。然後他在1925年3月12號在北京病逝之前呢，他就叮囑他的秘書黃昌谷。他說：“你回到廣州之後呢，記得在寢室裡的桌子裡把三民主義的就手定稿拿出來，好好保管。後來拿出來保管之後，現在呢是在台北。這個原件是在台北，是国民党党史館。對，但是聽說又挪到了哪一個地方？不是因為國民黨黨史館被認為就是就是被民進黨被抄家了。在對面北樓3樓的回廊上有一件大元帥府的重要文物。我們看到對面是一塊石碑，兩個大字“求是”，所以它是一塊求是碑。這一塊石碑呢，大概在建館就建好之後啊，所以我們猜測1909年左右它就鑲嵌在這個位置，一直到現在，所以它和這2棟大樓一塊已經是100多年的文物了。所以這個比孫文來的是更早。還要早我剛沒意會過來。所以這一段文字是誰寫的呢？他就是廣東水泥廠的會辦，相當於副廠長劉林瑞先生所寫。100多個字當中呢，他主要是講了2件事情。第一，他描述了當年建立廣東水泥廠的艱辛和困苦。其次呢，他希望這個水泥廠裡的員工啊，做事能夠腳踏實地、實事求是、虛心學習，不要辜負國家對他們的期望。就他這很符合這個孫中山的精神啊。對，他立意非常好。對啊，100多年過去了，我們現在還很值得我們去學習，就實事求是、虛心。我記得孫文也會講求是這個。是，對，好，就是這個地方。這張照片。3、2、1，孫中山一生當中，其實他面帶微笑的照片很少。所以這張面帶微笑、目視鏡頭的照片呢，也顯得尤為的珍貴。應該是他真的很開心，他的建國大綱給他寫完。對，其實建國大綱到今天，這個兩岸都還是照這個方式在弄。所以孫中山早年實際上他都是在致力於創建共和。對。然後到了大元帥府時期呢，他是在捍衛共和。就他一路上，对，所以我們大元帥府其實。我們有一個基本陳列，就是叫捍衛共和、復興中華。就孫中山要做的是捍衛共和，他一輩子的夙願是復興中華。你剛才那句話講真好，講得真好，真的。創建共和到捍衛共和，哎呀，
大家好，歷史在弟兄，我們現在呢來到午餐時間哦。那今天呢，老謝中華呢要請我們吃飯。然後這是他一個非常好的朋友所開的店哦。对，叫做哎呀，現在正上菜。真的，現在正上的就是精彩的哦。暴龍哥最愛。暴龍哥最愛。廣東的朋友知道暴龍哥最愛是什麼？這個重點一定要讓小姐姐吃一下滋陰補陽真的對身體非常好的這麼紅嗎？對，來，你看這個牛骨棒這麼大，跟你的手一樣粗。哇，這太誇張了，可以拿起來嗎？對，你可以拿，有點燙，會不會燙？不會，是還好，但很重啊。哇，對，這麼大，對，這開炒了。然後這個是牛歡喜他們做居包，遮包。就叫唧唧这個聲音，所以他們就是廣東有一種做法叫遮包，就是這樣子你為什麼要逃避？我昨天就說了，我無法接受。裸翻回，好吃，不過它確實有它的一個味。敲鼓鼓可以帶來好運。對那怎麼敲？敲哪裡？站起來，對。大家有沒有看到？對，加大機啊對，敲這裡嗎？聲音很好，來，哇，是甜品哦，然後打開，其實是豆花，但是它把那個乾冰弄起來很有儀式感，對，哇，這很厲害啊，還可以塞一點來吃一點，看看好不好吃。但是乾冰也是有它的功能，就維持。你吃到一定會想到台灣的味道。好吃耶！它這個是紫米加豆花，它不甜，所以看看。你有沒有覺得很像我們台灣一個中華豆腐豆花？有一點像哦，對，它這個是對，它這是雞蛋豆腐豆花，超好吃，我每次要吃。跟大家介紹一下這座墓吧，這座墓呢是叫南越文王墓，發現於這個1983年，當時這個墓是怎麼被發現呢？相信大家來看這個墓葬，應該是對這個墓葬考古會非常感興趣哈。當年是1980年的時候，廣東省政府在這個象崗山建宿舍樓。剛剛其實我們在爬樓梯，其實就是在爬山的一個過程。對，當時呢就把這個山由上往下削平了17米的高度，打地基的時候打到了一塊石板，很明顯這是一個人造石板，就發現了這樣子的一座墓。墓室裡面出土了一個非常重要的文物，叫做文帝行璽。文帝根據《史記·漢書》的記載，就是南越國的第2代王，由此來確定了這個墓主人的一個身份。而且整個墓葬的一個形式，我們勘探了大概有100平米的這樣子的一個占地面積，除去這個石頭的占地面積，它的實用面積大概就是70平左右，呈一個士兵的一個士字形結構，坐北向南的一個朝向，然後前朝後傾的一個格局。那麼當時的考古隊員是怎麼發掘呢？採用的是叫懸空挖掘法什麼意思呢？就是如果你一腳踩下去，可能就把它這個器物的疊壓關係和擺放關係給破壞掉了。那怎麼辦呢？在外面壘一個高台，升一個竹梯，升到墓室裡面，把墓室的4個角清理出來，然後在上面搭網。考古隊員懸着空，就是面朝着這個地，背朝天。然後就趴在上面來進行考古發掘。就是當阿湯哥就對了。對，沒錯。它這個形制跟秦墓很像。有一點相像，對，但是它也有一點不同。自己的原創的。對，沒錯，它是一個彩繪石室墓，也就是把這個山挖了以後，在裡面放這種紅砂岩砌成一個空間。這邊的話呢，就可以看到是南越國的疆域圖，深顏色的部分呢，就是當時南越國的疆域。我們可以看到深顏色部分包括了像廣東、廣西、貴州的部分區域，還有包括像越南的部分地區，都是屬於當時南越國的這個領土範圍。他們有統治到紅河流域嗎？應該包括了河內部分了，已經是。對，但是具體的這個範圍我們無從得知。對，所以我們在做這個地圖的時候，也是簡單的在這裡畫了一條線。對，但其實它有些地圖是會畫到紅河流域，到今天的河內啊。對，因為當時我也有去到這個越南去旅遊，有參觀過他們的博物館，看過他們的那個展覽。他們展覽其實是承認南越國對於越南地區的一個統治的。對，因為他們有一個說法叫趙朝。對，沒錯，是的。對，他的這個說辭就叫趙朝。對，沒錯。因為那個越南他們是以姓為朝。黎朝啊、陳朝啊、後陳朝啊，
所以它是以姓為朝。越南它有小中華之稱，就是它自稱小中華，对，所以他们也是仿照中原的制度，所以去算他们的朝代。对，这边就是南越国的一个世系表了。我们可以看到刚才介紹到的武帝趙佗，剛才介紹到了，就是通過這枚印章發現，就確定了這個墓的墓主人。對，我們可以看到這枚印章非常的漂亮，啊，它有3個特點，概括3個字，叫大金龍。啊，大指的是它的大小，這是目前我們考古發現的西漢時期就出土的最大的一枚這個金印了。這邊看到就是它的這個絲縷玉衣了。剛才提到了這個漢朝，它其實是有這個寓意制度的。對，但是呢，漢朝寓意制度它其實這個形成，其實應該是在南越國之後。但是你們這個發現的時候，應該是已經散開了吧？它這個絲線都已經腐爛了。對，我們可以看一下後面這張圖。OK。對，這張圖就是當時發掘時候的這個現場拍攝的。由於這個絲線呢腐爛掉了，所以說它整個玉片是散落一地。對，然後當時專家是怎麼進行考古發掘呢？採用的是叫做竹籤插取法的一個方式來進行發掘。啊，就是在上面放這個棉紙，打石膏，然後在上面放這個新鐵板，把整塊區域抬起來，翻面。啊，相當於把南越王翻了個面，然後再打上棉紙和石膏，然後再送到這個實驗室裡邊進行整體的這個修復。然後這邊這件呢，可以說是我們的一個鎮館之寶。哇，這好漂亮哇！對，它是叫做犀角形玉杯，它是用一塊這個青白玉仿造犀牛角的造型來雕刻而成的。對，這個真的是好看，而且最厲害的地方是它這個鑽孔的這種技藝。對，它把中間全部掏空掉了，而且壁很薄，它沒有碎。對，就非常的難得。玉璧是透光的。對，這也是體現出了當時嶺南地區它這個工藝和這個文化和中原是高度相似的。而且重點玉器哦，大也很難做。對，沒錯。它你能找到這麼大塊玉就不容易了。金器的話是小難做。對。對，這玉器是大難做，因為金器軟嘛，好雕嘛。對。然後這個是，所以就是變成說是這種玉器要做那麼大很難，因為很容易碎。質地不到會很容易碎。然後這邊這件是透雕龍鳳紋重環玉佩，對，它是我們博物館的館徽。對，剛才提到了不是有鳳嘛，它就在這裡啊，中間它是一個 S 型的一個游龍，龍的前爪和後爪伸出環外，在前爪上面站立了一隻鳳鳥，眼睛、嘴巴、頭上的羽毛和它的尾巴把外環填滿。哇，太精細了吧？對，非常漂亮。它體現出了一種就是龍鳳呈祥啊，陰陽協調的這樣子的一種畫面感。對，然後這邊所看到的就是它的鐵劍。當時南越王下葬的時候，身體左右兩側是擺放的有10把鐵劍。對，而且最長的一把達到了1.46米，是目前我們考古發現的西漢時期最長的一把鐵劍了。所以你會發現，這個鐵劍這麼長，而且還有玉來作為裝飾，它其實不是一個實用器，啊，它相當於配件，啊，配件彰顯身份地位去使用的。今天呢，這是很開心哦，這個南越王墓的展區，雖然小小的遺憾是墓區沒有開放，因為在這個維護當中，維護保護當中，對，但是真的非常非常的精彩。我覺得最精彩的點是在於說，第一個，它在遠離中原這麼遠的地方哦，然後它能夠自持一個這麼完整的規制，文化這樣子。對，而且更厲害的事情是，它是用很多智慧，在維繫這個區域的和平。其實從史書來看的話呢，越王這個家系啊，在地方的統治一直都是相當的平穩。而且呢，重點他們也是有這種黃老治術的思想啊。對，他並不是一個大力去開疆擴土，然後去以這個拓展為一個他的最終目的。他其實喜歡的是保境安民，所以當年這個趙佗選擇留了下來，他事實上他就是選擇要保境安民。對，所以他這樣的思想更有趣的是，他還擴散影響到鄰邦，就是後來呢，在紅河流域的以河內為主的這個今天的安南，就是古代的安南，然後或者我們說今天的越南，它的古代的一些王朝，它也受到這種思想的影響。今天在看下來的時候，我更確實這個想法，就是呢，對內稱帝，對外稱王，那以這種方式來維持這個和平，但也對內維持它一定的權威性。對，通過這一些的發掘之後，其實你反而會有那種很強的一種。當然一個很好的向他這種導覽啊，真的，我們聽你這樣講真的很有趣，真的，真的勞富趣味，真的。我們今天呢是廣州行的最後一天啊，第6天其實是交通日，要回台北了。那這一次呢算是收穫非常豐富，主要是意外收穫很多啊。
除了呢我們邀請單位所安排行程之外呢，我們去找了一些行程啊。事實上呢，這個很感謝，就是不管是老謝啊，或者是我們各路的這個在地的粉絲啊，真的給我們很大的支持哦。这也讓我未來呢，在闖蕩新的省市的時候更加具有信心哦。那我相信啊，兩岸同胞呢一家親，大家一起努力有決心，讓這個兩岸呢可以心連心。這是我們呢這個新的一年在今年年末新的一年最新的一個願望嘍。拜拜。哇 ！Oh my god！ 你疯了！谢谢。好，这也太好笑，这是女生的吧？谁说的？谁说的？谢谢，真的谢谢，哇，来收起。哇，这盖子。